如果你喜欢客制化，又或者你正在找一把入门客制化键盘，那这把 Nono 的 N65可以了解一下。外壳根本不需要拧螺丝，使用了磁吸快拆，四周的硅胶工字线位柱用来解决共振的问题。为了去工业化，使用平行视觉的外倾。虽然入门，但是该有的铝合金 CNC 以及阳极电泳的外壳一个没少，这个质感不输2、3千的键盘了。同样的 Gasket， 同样的多层垫片套件，还是熟悉的主流软弹的味道。这里还有一个呼吸灯，当然还有单模与双模可选。量产键盘的价格，就能入手客制化套件，这把 N65还是很香的。